请肖委员每情询问，询答时间15分钟。好，谢谢主席。先请几位委员，提名人，何继鹏、蔡良文、詹中原、李选以及赵丽云。请何继鹏候选委员、李选候选人、蔡良文候选人、詹中原候选委员，请出列，谢谢。还有赵丽云委员。各位委员哦，我想我现在要提出这个问题哦，不是针对你们任何的个人哦，而是一个整个制度的问题。但是为什么特别请你们几位呢？是因为我要提出的第一个问题就是，这几天社会非常关切的这个考试委员的兼职的问题哦。那么当然，现在在整个法规制度面是并没有禁止我们的考试委员在外面兼职上课或者是四处演讲。但是如果说到一个比较泛滥的程度我们就是一个该不该如此泛滥的问题那么当然现在制度的允许的前提应该是考试委员的本职以及本分有先做好的一个前提，有多余的时间，当然各位都有过去长期以来累积的经验以及专业，那要将这个经验以及专业去跟学校的学生来分享也好，或者是跟其他的公务人员在各种的训练及演讲活动里面分享也好也不是坏事其实这也是相当正面的。但是我还是要强调，前提是你们原来考试委员的本分应该是本职有做好的前提之下，那我们再去做这些经验的分享以及交流。那么根据目前各项收集的资讯显示，事实上你们过去这一任各位也都是要连任的也都有过去几年的经验，其实出席率是不高比我们现在多数的立法委员的在参与你们考试委员会的整个全院的联席会议审查会议也好，或者是你们院会出席率甚至不比立法委员还要经营选区还要服务选民，那你们出席率整体来讲反而是更低，这会让大家来质疑这个该不该的问题虽然法律是不禁止而且我也讲过，你们有过去的专业有经验我也鼓励你们来跟年轻人来跟其他的公务人员来做分享，但是这个都该有一些规范我不知道这样的一个基本的原则你们同不同意那我为什么特别请几位因为除了副院长提名人高永光之外呢，他目前兼职而且我们所看到的申报的相关所得可以列为首位数十万之多是最高之外呢我们现在在台上的几位也都算是名列前茅，算是比较高的。那么赵丽云委员是在兼任这个大学的教授那这个至少我们在资料来看在这个收入相对比例也是高，那个不是我的薪资，是在我4月18号就任，因为我是补任的，补任之前我是全职的教师是全职，所以所显示的资料相对是比较高，我从来没有拿一毛钱兼职酬劳，没关系，这刚好给你一个说明的机会了谢谢。那另外几位我为什么特别要问的是，那是不是赵委员先回座谢谢。另外几位是我要特别指出是在这个国家文官学院也就是考试院所属的机关这个所得收入相对比较高的几位我还是要讲，你们去跟公务人员在训练国家文官训练培训的过程当中分享经验，我在我看来本来就是考试委员的本职跟本分啦这个就好比我是立法委员，我们办公听会或者是我们去考察我们来监督要多收取一笔车马费的道理是一样的。今天你们在自己所属的相关的保训委员会的相关的培训的课程也好，在文官学院的这个课程去上课去演讲还多领一份薪资在我来看这是不合理的，虽然完全合法，
但是在我来看是不合理的。也许你们也认为过去都这样子，所以我们 也只是照着过去大家都有领，所以我们也就跟着过去的这些规定体制。但是我现在要问的就是说，在整个国家资源的配置上面，重复提领，尤其是你们是所有公务人员的表率，哦，那如果我们其他的公务人员，哦，这是我业务范围内的，哦，例如说行政院长，他平常是我们的行政首长，哦，他多参加了一个这个政军的兵推活动，哦，他就多领一份出席费，哦，或者是他多去巡视一个活动，多来立法院备询一次，哦，薪资又再给他加码增加，你们觉得这样子合理吗？在原来职务范畴之内，尤其是自己所属的机关，哦，去做演讲，你们觉得这样合理吗？是不是先从，左边是蔡委员先开始？是，谢谢萧委员，我想国家文宽所的那一部分，因为跟委员报告，就是有一部分它是教材的部分，它有时候 我是当召集人，那么要三位到四位，有时候是三位，然后我是高阶的，譬如伦理的教材、行政中立的教材、文官政策的教材，有时候在编写的部分，它也算在我们的那个里面。但是那个钱的部分不是全部在我这里，我要稍微说明。不过委员刚才指教的高阶，可是在我来看，不管是教材的编辑、培训、业务等等，这个本来就是考试委员的职责。我赞成委员的高见，就是我们这部分，我想我们如果通过这个，我们会在自律规范里面来彻底检讨，是不是日后在考试院所属的机关，因为各位哦，这个在我们看到的资料哦，在一年之间可能是几万到十几万元不等哦，这个等于是自己所的薪资以外，又在自己所属的机关又清理了这笔费用，这个我们会一定会检讨改进，所以你们是愿意来进行这项的这个改革跟调整，谢谢委员指教，是不是？那个李委员呢？是我完全赞同。那在这里我要跟这个委员报告一下，在第一任期的时候，因为我们要配合国家文官学院，我们要了解公务人员他们目前的状况是如何，所以我们就参与了健康管理，我本人参加了健康管理还有核心价值的课程。那我相信在第二任的过程中，我会严格的筛选。可是我必须说，在我看来，你参与这些课程本来就是你的职务跟你的职务范畴内应尽的这个责任嘛，是，不然大家说你们钱多事少，你们总是事情在该有一些这个职务哦，工作都是在你们本来的本分范畴内，那在薪资以外又加领遮马费，我再看是不合理，虽然不没有违法，但是确实有泛滥跟不合理之处哦，是不是彭委员？跟萧委员报告。对不起，何委员，嘿，萧委员，您刚才说的并没有不合法，但是觉得不太合理。好，那我基本上现在可以接受您的这个说法，因为原来我们会去，一方面跟我们文官新格方案的改造是有关，所以去了解，然后去传达我们的，但是以为是合法的。但是现在刚才蔡委员也说，我们也许可以在这个自律的。你们说要去了解相关改革的方案，就如同我们立法委员要去考察，我在国防委员会，我去考察国防相关的业务，那个没有多余的哦，还多领一笔这个考察费，这是没有道理的事情哦。我相信人民也没有办法接受了哦。那作为公务人员的表率，我希望说你们就这项如果通过你们的这个任用资格再连任的话，希望在这个部分是能够有所改革，所以希望你们能够来做表态，是不是？最后一位委员能够再表态一下。谢谢萧委员那么说起来，那个您的指教是所言甚是了，就是一个钱的问题嘛。那么我想，我们刚刚前面的同仁也特别有讲到说我们。可以再做一些思考，不过我有一些补充意见，请萧委员也能参考。第一个呢，那么萧委员一直谈的是供给面的问题，就是我们跑去上课，但是我也请萧委员思考一下需求面，他们这些机关不是无缘无故找这些人去上课，我不反对你们去跟他们上课，我的主张是上课本来就是你们工作的职责所在啊，毕竟文官学院是你们的所属机构啊。那个第二个，这本来就是你的工作啊，怎么你已经领一份薪水，然后你在
薪水你在职务范畴里面多做一件事情，还要再多领一笔钱，我想这个是极度不合理的。肖委员，我回去查一下考试委员是不是有义务要到文管学院上课，好吗？第二个，第三个，我们也都有出去考察，我们没有领过任何考察费。以上请肖委员参考。至少在资料里面，你们每一个人都从这个你们自己所属的机关里面是有多请领相关的费用哦，而且这个费用是不低了啊。那另外一项改革呢，我在看你们这个考试院这几年的这个施政计划里面哦，赫然发现其实你们的同意权都还没有通过，但是明年的施政计划竟然就已经先通过了。明年的施政未必是你们在执行啊。哦，那细看明年度、下个年度的104年度的施政计划，跟103年度的施政计划，跟102年的施政计划，居然内容都是雷同啊，表示我们没有重大的精进跟调整啊。也就是说，前几年在做的事情，当然很多工作是延续的，但是几乎这个报告，也就是我们在你们公开的资讯。哦，非常少的公开资讯里面，很少见的资讯里面来做一个对比，是看不出有新的革新的一些想法跟理念。而我要主张的，我现在要提的，也要请你们表态，就是说我们立法委员，包括我们在这边的质询，其实都有公开，哦，也供人民来检验。那你们考试院，包括你们的出勤记录，你们每位委员出勤记录。参与过多少次的审查会议，参与过多少次的院会，你们请假几次，你们的会议结论，我们不需要，也许你们发言的一些细节，但是至少会议结论，每一次开会的一些内容，我认为都应该要公开化，也符合我们现在整个政府一体的资讯公开化 e-government 的基本的精神跟原则，这样你们认同吗？报告委员，我们现在全部照委员提示那部分现在都在做，我们完全上网各方面。你们没有完全上网，你们网络上的资料是少之又少啊！我要查询你们过去对各项重大改革议题哦的一些理念跟看法，这个很少哎，资讯非常的少。那我们回去，除非是你们都没有在开会嘛，所以资料就没有上网啊。你们如果有开会的话，相关的资讯应该要公开，让我们了解你们对各项政策的看法跟主张啊，对不对？有这么多的期待，包括公务员的创新能力哦，我们怎么鼓励优秀的公务人员他的升迁等等，怎么汰除不适任的等等的各种的改革的想法、政策的主张哦，你们除非有公开在外面写 paper 的，但是也很少，我们几乎看不到你们的表现跟主张。这个完全违背了现在政府尽量能够资讯公开化的一个基本的原则嘛？是不是以后你们的审查会议的会议结论也都能够公开上网？我们现在应该有都有公开上网。每一次的细节。对，细节就是把原则、开会的重点全部讲。哎，院会的话已经出席率、出席状况、出席率全部都那个。刚刚委员提示的，譬如说我当然不应该在这个时候讲，因为我的出席率事实上是97%几。那是你个人呢、啊，我们现在讲的是你们整体的一个问题，是是是好不好？那最后我要来请各位回座请何委员留下哈。何委员。我为什么特别要跟你请教哦？因为今天很多人所关心的这个军人转任考的这个转任转职的考试问题哦，我有注意到过你过去的公开发言哦，你是主张你跟高永光是主张要废止的哦，那你反对这个军人转任的考试哦，你主张要废止，我要了解你主张要废止的原因哦，因为国防部很清楚，跟退辅会都主张要放宽，考量到现在募兵制的需求，以及退役军人，尤其是比较年轻的中低阶的，在他也许30几岁、40岁还处于人生的高峰期，他退役之后哦，他的出路的问题。肖委员，我说明一下哈。第一个，我跟高委员永光，我们之所以反对，主要是说他只办上校以上的，然后他的录取人跟报名人数几乎接近100%。那你是说这个考试的标准不够严苛吗？让大家考试都很容易哦，或者是有什么特权
哦，才会让他们录取率这么高吗？因为事实上现在的转任考试是从士官都开始有，可是从来没有办过士官的，也没有办过军官的，这是不合乎平等原则的。所以你的意思是主张中低阶的军人要，如果军职人员退役之后要转任，本来就应该要有一个更，是应该全面开放的问题嘛，也不是像刚刚有人提到只开放到上尉层级啊。对，因为现在就有这个办法，只是没有去做。目前的办法是上校以上啊。不不不，我们的法规里面事实上是从士官到军官到上校以上都有的。我们看到的，我看到的法规是这个上校以上，目前是上校以上。那我们的，我想如果没有先，你现在讲清楚就是哦，我们如果说要全面开放的话，哦，其实我觉得要满足社会对一个公平性的确保。我们就是要有一个明确的标准，是啊，也就是说我们对于所有军职人员要转任文官，他的标准我们是有一定的标准，来确保他整体的素质以及公平性。好。